说到出租车司机，很多人都会吐槽他们开车太拼，总是一脚油门一脚刹车，被人吐槽开车太快。但是中国有一个城市的出租车是全国最猛，被网友吐槽成不是开车太快，而是飞得太低，别说来旅游的人都害怕，就连本地人坐车都要系好安全带，身体绷得僵硬，下车还不忘颤颤悠悠地说一声谢谢。这个地方就是美丽的山城重庆，这里的司机开车有多猛，重庆的出租车外号黄色法拉利，二档起步，转速5000，他们最大的绝技就是在车来车往的拥挤街道里把车速飙到120迈，刹车礼让通通不存在，只要是能钻空子的司机都会去钻。很多来过重庆的网友都分享了自己打车经历，一起来体会一下什么是现实版的的士速递。有位网友说，一次晚上在上清寺叫了一辆出租车，赶往离这2-3公里的飞机场，此时正好有一架准备降落的飞机从头顶飞过，司机抬头看看，淡定地说，刚好可以接一个机场回市区的乘客。网友听到这儿有些不相信，自己偷偷记下了时间，结果等到出租车赶到航站楼的时候，下飞机的一批乘客还没有走出航站楼。其实重庆的出租车司机也不是天生的赛车手，但是重庆的出租车竞争压力大，经常堵车，就成了见空就钻的习惯。如果没有堵车，能开多快就多快。在重庆有两种车绝对不能惹，第一是出租车，第二是公交车，想和他们抢位置，输的一定是你。如果你第一次坐这样的出租车，能被吓哭。